我们先讲手厨好了，因为上一集有跟你们讲职业嘛。手厨就是等一下，所以手厨是什么鬼啊？哦，在这里，手厨的奖励就是我们的极品坐骑炼宝居。OK， 首次厨师奖励，烈焰宝居。终局大局。我查到此处是一伙外地来的盗贼，小心行事。近期，OK， 我们今天的游戏影片到这里吧。咦，它有排行榜了。其实还蛮快的。聊天吗？一键删掉安安。哎呦，看不到他的名字。鲁迅。